腹式呼吸、逆腹式呼吸、气神丹田，它们之间是如何呼吸的？它们又是什么关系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太极菲菲。很多的初学泰拳爱好者呢，一说呢，我要逆腹式呼吸，那么连逆腹式呼吸还不明白。那么在这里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腹式呼吸呢是分两种，一种称为是自然的呼吸，比如我们站无极桩、养生桩，这都是一个顺势的一个呼吸。逆腹式呼吸呢，就是说丹田参与上这个呼吸了，它就叫逆腹式呼吸，也称为气沉丹田。下面呢，就给大家具体的说一下。比如我们在站养生桩的时候，那么这个呼吸呢，就是一个顺势的一个呼吸，那么这个呼吸也称为是自然的一个呼吸，就是说我们在吸的时候，小腹是一个鼓荡，我们在呼的时候，小腹是一个内收，让它自然而然产生的这种呼吸，也是我们初学者入门的一式呼吸。那么什么是逆腹式呼吸呢？逆腹式呼吸就是小腹参与了这个呼吸的过程，也叫气沉丹田的一个过程，就是说我们在吸气的时候，小腹是内收，在呼气的时候，小腹是一个鼓荡，这个呢就是逆腹式呼吸，因为它是小腹参与的这个呼吸，就是我们太极拳中所说的气沉丹田。那么这个气沉丹田，也就是在我们吐气的时候，小腹呢是一个实腹。那么我们在练习太极拳的时候，要做到气沉丹田，也就是说逆腹式呼吸在吐气的时候要做到气沉丹田。那么咱们在下一个视频再具体的讲一下如何逆腹式呼吸。好了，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欢迎你评论留言，关注我，带你学习太极拳、桩功、功法一类的学习内容。